Mommy, I'm scared. Come here, baby. Come here, Mommy. 这个男孩出生的时候自带异瞳，20周就会叫妈妈，2岁就能完成高难度积木，5岁就测出智商高到离谱。父母以为他是神童，殊不知他是恶魔的化身。在男孩出生的几小时前，老太太正悠闲地开着车，一个女人突然从马路边冲出来，吓得老太太甩尾漂移，停住车。她下车查看，一个惊慌失措的女人举着自己的断手。He took my hand. He took my hand. 女人被救，警察包围了砍掉女人手的变态家。变态赤裸着身体，气势汹汹冲出屋外，然后从身后掏出什么东西。警察二话不说，立刻清空弹夹，这才看清他拿着的竟然是女人的断手。变态死的那一刻，一对夫妻迎来了他们的孩子，取名为迈尔斯。自带异瞳的他，一看便知非池中之物。打针的时候淡定自如，从来不哭，5个月就会喊妈妈和说一些简单的词汇。妈妈金发姐以为孩子有啥毛病，带他去医院检查，医生却说你家孩子绝对是神童。到了2岁，迈尔斯就会玩一些高难度玩具。金发姐坚信他是神童，深感欣慰。可诡异的事也随之而来。5岁时带他去测试智商，结果高到离谱，但他却不善交际，总是独来独往。小年纪就心狠手辣，敢徒手捏死虫子。很快，迈尔斯到了8岁，金发姐和老公胡子哥为了过2人世界，留下迈尔斯和保姆在家。保姆陪他玩捉迷藏，他蒙上眼睛开始数数，迈尔斯却面无表情地盯着他，眼神让人发毛。保姆以为数的时间太短，又重新数了一次，丝毫没注意到迈尔斯的影子像恶魔一样慢慢膨胀。迈尔斯到地下室拧松灯泡，保姆数完数开始找人，他故意弄出动静，引保姆去地下室找他。因为灯泡不亮，保姆只能摸黑下去，丝毫没发现迈尔斯撒下的玻璃碎片。金发姐回家询问迈尔斯是怎么回事，迈尔斯装出一脸无辜的样子，表示自己也不知道，然后假装自责起来。看着人畜无害的儿子，金发姐自然也没怀疑。万圣节这天，迈尔斯化了个骷髅妆，他擦掉一半妆容，仿佛有魔鬼在跟他争夺自己的身体。深夜，金发姐听到迈尔斯的房里传来说话声，她走进去，看到迈尔斯扭动着身体，不停说着陌生而又奇怪的语言，是他从未听过的。她十分好奇，于是录下迈尔斯说的话。这时迈尔斯醒了，金发姐问他是不是在做噩梦，迈尔斯却说更恐怖的是，迈尔斯看到自己喜欢的女孩和其他同学一组，便想跟同学换搭档，却遭到拒绝。迈尔斯的眼神立刻变得凶狠起来，默默拿了把扳手回到教室。Dash. 金发姐得知消息，立刻带他去看心理医生。心理医生拿出一张画，问他像什么。迈尔斯却说像一个心地善良的女人的手。心理医生又问为什么要伤害同学。迈尔斯回答他只有这样做才能保护自己不受伤害。医生又问是不是有人在威胁你。迈尔斯却一脸恐惧地说 I'm afraid to tell you. I don't want anyone to get in trouble. Who get who in trouble? The person who's been hurting me. 金发姐把迈尔斯说梦话的录音交给了医生。到了晚上，金发姐去给迈尔斯盖被子，迈尔斯突然说了句脏话，然后哼起金发姐从未听过的曲子。金发姐上去观察， What is it? What happened? What happened? There's someone in here. Where? He's in here. He's inside here. 第二天，心理医生约了金发姐，他找了个专家破译了迈尔斯在梦中说的话，是匈牙利语，意思如下 Shut up, you filthy whore. Stop crying or I'll cut your eyes out. I'm going to watch you die. No, Miles did not say that. 金发姐不信迈尔斯会说出这种话。专家问金发姐，迈尔斯最近有没有什么变化，比如感觉自己被占据了身体，吃东西的口味变了。得到金发姐肯定的回答。专家推测有另一个灵魂想占据迈尔斯的身体。从迈尔斯说的话来看，在他身体里的灵魂并非善类，迈尔斯自己的灵魂在和另一个灵魂争夺自己的身体。如果另一个灵魂占据上风，迈尔斯将不复存在。金发姐无法接受专家妖魔化迈尔斯，气冲冲离开。晚上，金发姐陪迈尔斯玩游戏，迈尔斯边摸金发姐的手边哼起那首曲子，他的眼神很怪异，似乎在挑逗金发姐，而他抚摸金发姐的手更像是一个陌生的男人，吓得金发姐把手抽了回去。I don't like it when you touch me like that, Miles. 金发姐问他是谁教他这首曲子的，迈尔斯却说是你。金发姐一脸诧异，说他自己都没听过。看着眼前陌生的儿子，金发姐有些害怕，起身离开。晚上，金发姐来到迈尔斯的房间，催促他赶紧睡觉，却看到了恐怖的一幕。
金发姐屏住呼吸走过去，看到迈尔斯还是原来的样子，她以为是自己眼花。深夜，迈尔斯独自磨着剪刀。第二天，胡子哥发现狗不见了，他带着迈尔斯出去找狗。迈尔斯说，狗可能被车撞了，在某个地方安静的等死，迟早有一天爸爸也会死。气得胡子哥差点想动手。迈尔斯说，你想打我吗？就像爷爷当年家暴你一样。可胡子哥从来没跟他说过这些，他以为是金发姐说的。金发姐表示，她也从来没提过。胡子哥突然发现相框上有什么东西，拿起一看是摄像头，没想到迈尔斯一直在监视他们。胡子哥气得抓狂，金发姐拦下他。半夜，金发姐看到迈尔斯站在走廊，迈尔斯说他害怕，然后跑向金发姐。Come here, mommy. 吓得金发姐从梦中惊醒，竟然看到迈尔斯真的站在门外，她要跟妈妈睡。充满恐惧的金发姐不敢面对迈尔斯，她突然听到嗡嗡声，起来一看，门上爬满了苍蝇。她跟着苍蝇来到地下室，柜子里在不停滴血。金发姐想打开柜子，可柜子被钉得死死的。这时，迈尔斯拿着锤子走了过来。Mommy. Use this. 他只是来送锤子的。金发姐打开柜子，狗的尸体滚了出来。迈尔斯哭着承认是他做的，说他每次神游都会做些不好的事儿。第二天，金发姐带迈尔斯去见专家，专家想通过催眠确定另一个灵魂是谁，看看他到底想干嘛。如果再不弄走这个灵魂，他很快就会占据迈尔斯的身体。专家开始催眠，迈尔斯突然发狂，不停地抓沙发，好像体内的两个灵魂在争夺肉体。一阵抽搐后，迈尔斯平静下来，从眼神可以看出另一个灵魂占据了身体。迈尔斯说他吃了专家办公室里的药，如果专家要继续追查，他会告诉警方专家用药物想侵犯他。专家只好妥协，表示是他诊断失误，送走金发姐母子。专家发现迈尔斯坐的沙发上有些字母。半夜，专家打电话给金发姐，叫她立刻打开电脑，输入一个名字，是迈尔斯在自己的意识下在沙发上留下的字母。得到的结果是电影刚开始被警方击毙的变态，他的眼睛和迈尔斯一样是异瞳，他被击毙的时间和迈尔斯出生的时间仅仅相差15分钟。5年内有9个女性死于他手，只有第10个女人侥幸逃脱，也就是电影开始的那个女人。她的作案标志就是砍掉受害人的手。唯一幸存的女人把她的经历写成了书，只要搞清楚变态想做什么，就能救迈尔斯。金发姐把这一切告诉了胡子哥。第二天，金发姐在迈尔斯房间衣柜的暗格里发现一些资料，全是关于幸存者的。变态的目的是为了继续杀害幸存者。胡子哥在把迈尔斯送到护理院的路上，迈尔斯突然剪断胡子哥的安全带，再用剪刀刺中胡子哥，导致发生严重车祸。金发姐闻讯赶到医院，胡子哥昏迷不醒，状况十分糟糕。迈尔斯见到金发姐一脸委屈地抱着他，表示他也不知道发生了什么。金发姐不敢确定眼前的这个孩子到底是谁，她带着迈尔斯去了个地方，为了防止迈尔斯体内的另一个灵魂出现占据身体，给他吃了安眠药，然后带着他来到幸存者家，谎称自己遭受过同样的不幸，希望幸存者开导他。幸存者让金发姐进了屋，金发姐假装去卫生间，在里面装了子弹，出来用枪对着幸存者，只要杀掉这个女人，满足变态的愿望，她就能离开儿子的身体。金发姐内心苦苦挣扎，始终下不了手。这时被变态占据肉体的迈尔斯突然站在幸存者身后，他拿着刀说着对幸存者说过的话。That's what I said the night I met him. 然后一刀捅进幸存者的肚子，幸存者倒地，他疯狂地用刀在他肚子上来回滑动。金发姐见状吓傻了，杀完人迈尔斯淡定地走出屋外。金发姐追了过去，迈尔斯背对着他，他一回头眼中充满戾气，很明显占据身体的是变态。金发姐说他完成了愿望，叫他离开迈尔斯的身体。变态却回答 You still believe Miles is alive? Did he sound like this, Mommy? Will you always love me, no matter what I do? You were easy. I knew you would bring me to her. How long has he been gone? The night you promised you would always love him. That was the last time he ever spoke to you. He's gone now. 原来他见到的迈尔斯一直都是变态假装的，之后的一切都是他的计划，引诱金发姐带他来找幸存者。金发姐不敢相信眼前的一切，掏出枪对着占据儿子身体的变态，一声枪响，倒地的竟然是金发姐。有个大叔看到金发姐用枪指着小孩，便好心出手相救。变态假装小孩，害怕的跑到大叔身边。金发姐无助的倒在地上，说着不要。之后身体里住着恶魔的迈尔斯被当作孤儿送到新家。他看着女主人的手，满意的点点头。迈尔斯参观自己的房间，他站在镜子前，镜子里出现的竟然是变态。屠杀仍在继续，电影神童便到此结束。